发动机敲缸一响，烧机油，你就像我这么修。一起来看一下故障现象。今天这台车的发动机不单出现了敲缸一响的声音，而且发动机烧机油也是非常的严重。对于像这种发动机的故障，我们每天都在维修，这都是发动机内部的配件磨损老化或者加了假机油而导致的发动机故障。在这里就提醒老铁们，你们在维修这种故障的时候，千万不要做大修更换四配套以及做免胎治理。如果你做了大修更换四配套，会花了很多冤枉钱，而且原车的配件也保留不了了。还有的人会做免胎治理，免胎治理纯粹是智商税，修完了你也不好使，纯粹都是糊弄人的修法。就像今天这台车的故障，缸筒这么大的间隙，如果你不拆下来像我这么修，你做什么治理能解决问题？这明显就是缸筒间隙过大导致的烧机油以及发动机传出来的敲缸一响声。我们的维修方法非常的实用，根本无需做大修更换四配套就能解决这台车的故障。其实不单是韩系车喜欢敲缸一响烧机油，其他的车型也会出现这种故障，都是因为我们发动机内部配件老化以及平时保养不当用了假机油。像这台车内部发动机明显可以看出来，就是用了假机油或者用了矿物质机油，导致的内部全都是油泥，产生了大量积碳。我今天的维修方法非常的简单，只需将发动机全部分解开，把内部所有的配件进行重新清洗一遍。这样的维修方法即使保留了原车配件，也将发动机里里外外都重新给它清洗的干干净净的，让发动机重新焕然一新，变成一台新的原装发动机。今天这台来自外地的车主在当地的修理厂维修得到的报价，发动机做大修四配套以及做免胎治理得到的报价都要比我的费用高得多。最后车主考虑到我能把这台车的发动机配件里里外外都把这油泥能把它清洗的干干净净的，让发动机焕然一新，而且还保留了发动机内部的所有原厂配件。最后车主选择了找我维修。发动机清洗完毕，我们首先将发动机内部先更换一组耐高温的气门油封。这种气门油封安装到车上用个10年8年一点问题不会出现，普通的气门油封用个1年2年就老化了。下一步的操作，由于这台车的发动机缸筒上油不好，我们再给它加装4个喷油嘴。发动机上油不好，缸筒和环塞之间就会产生磨损，最后导致拉缸。我们在维修的时候，发动机内部的缸筒在不是很严重脱缘的情况下，我们都能进行修复维修，而且修复出来的缸筒跟新缸筒是一样的。我们今天这台车的维修方法就相当于给这台车重新做了一个大保健一样。发动机内部的易损件就是活塞环以及气门油封，这些配件如果我们得到及时的保养更换，发动机就会使用的更长久。下一步的操作，我们再将这台车给它安装一组改进的特制的活塞环。这种维修方法维修起来时间也很快，我们正常做维修1天到2天都能交车。真心的希望看到此视频的所有养车人，以后如果你们的发动机出现任何故障，就千万不要乱修了，都像我这么去维修。如果你们的发动机出现了故障，不知道怎么维修的，都可以随时来咨询我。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尽量不换。说我为老铁们省的钱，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它不香吗？说话之间，发动机已经安装完毕了，下面咱们进行打火试车。来，启动。发动机完美启动，我们一起来听一下声音。完美解决此故障。我这种维修的方法，老铁们你们满意吗？